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OK， 现在我们要继续打完了那个巨大大爷蝶花之后呢，我们要继续前往更深入长角森林啦。好，不知道下个地图会走多久，希望不要走太久。哦，这是读取蛮快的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发现钱真的很重要。哎，好无聊啊！结果继续往前走，没遇到什么怪事。说穿了，也是做比较阴森的森林而已嘛。干嘛干嘛？你不要一副希望出事的表情好不好？没听村里大人在讲，没事就是好事。这时候就搬大人出来说嘴哦。不是很喜欢当监护人，哼。没有语音，人家可是好心告诉你村里和大人们的经验，哪像你成天傻愣傻愣的横冲直撞，难怪会被人家说是肌肉棒子。喂，人家都说话你不在听啊。所以说缠脚之争其实也还好而已嘛，把邪恶女巫的仆从干掉之后就倾向太平啦。到时候我们回村子就跟长老说我们干掉赤瞳女巫的仆从。哦，还没念完呢，整个给我陷入自己的世界去了啊。嗯，干嘛突然大叫？前面前面，嗯，前面啊，哇，好大蜘蛛网啊，怎么会有这堆蜘蛛网呢？前面一定很大的蜘蛛等着把我吃掉。嗯，这一次告诉我们该回家了，所以我们赶紧回。嘿，毛毛，你看，要进去的意思。我发现这有个门呢，刚刚边走边聊，都没注意到就走过来了。咦，什么啦？臭瓦力，你又想干嘛？这个啊，神秘的古代废墟入口哦，所以呢，你不觉得不行？我话没说完啊，谁不知道你想进去啊？根据我经验直觉，这里面肯定很危险，说不定还是赤瞳女巫的秘密基地，所以你不觉得很想进去看看的价值吗？然后顺便看看所谓的赤瞳是眼睛有多红？不要，那是女巫的家，所以跑进人家家里很没礼貌。哪来那么多礼貌不礼貌？我才想问他养这么大一只石榴花干嘛嘞？有够没品味的盆栽，那肯定不是盆栽，人家你在警告我们不准进入。想太多，走了，去探查敌情啦！情报，情报！哦哟，呵呵，钱钱钱，像钱很重要哎。哟。是过去会被碾到吗？不会被碾到，可是也过不去。可是感觉前面有东西，只是这个还没打破。OK。是存档点，然后存档点。OK， 存个档。这种游戏的血条不知道可以。就是可以增加到多少，不知道可以整条满到那个荧幕的宽度，那这样血就 很多了。好，哎呦，月神殿，联动的颜色，脖子的机关。联动的颜色，脖子的机关，这个比较长，这个比较短。看一下，联动的颜色，脖子的机关，代表是会走错的意思吗？哎，
上面前面还有一个。哎，这可以踩哦，哇，那应该不可能把它干掉。哎，它变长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要推东西吧？推这个。可以可以。Nice。这边东西，那我们啊，这应该不会下来了。哎，可以砍，然后这个过不去。OK， 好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走左边就好了。推到左边吧。啊，这个火烛也可以推。咿呀！咿呀！OK。可是我怎么知道走哪一个门啊？看起来不是。哇，上面好多东西哦。啊，我现在乱走了。错哎，你这样弄法真的可以吗？我觉得这里的通道长得都很像哎。嗯，的确是蛮像的，没错。我真的是在乱跑了。现在怎样？毛毛，干嘛？没事，我不知道该不该跟你说，就说啊。我觉得我们迷路了。靠，我就知道。臭阿英，白痴玩意，就跟你说不可以乱跑吗？事情就这么发生了，哈哈。笑个屁！我怎么把大六的工作交给你这笨蛋？给我专心一点，把路给找出来啊！好了好了，不用。我想先回去第一个地方看一下。感觉那边有东西，但是我又不确定，又不知道怎么了。这个是刚才那个。想去右边看一下，快点啊！哎，可是如果走掉的话，就回不来了。哎，为什么？是我？我从这边过不去了。哟，是这个关系吗？先把它推掉。去了，那我要冲过去。这没办法。哇！哇！没办法过去了。哎！哦，把那个解开，可是这个过不去啊。原本可以过去的。这样，好吧，算了，过不去就算了。哎，又可以了，想想什么情况？好不好？只是应该都是相同的通道，只是先后顺序而已。我猜的啊。
推呀、啊、推，推呀、啊、推。我是不是会自己回血啊？如果这边秘密有指标，我一定不想拿，太麻烦了。哦，最讨厌解这种机关的东西了。哎，过去啊！哦，我先再退一下。通常有剧情的地方才是我们要过去的地方。好吧，我走到这边来了。所以说不管走哪边都是一样的。对，没错，不管走哪边都会走到这边。先进去这边。哎，这边刚才有来过，对不对？好。好，这边应该是等一下主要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先到这里。这道应该就直接挂了吧？推，哎，这个地方很眼熟。这不是刚才那里吗？OK 哦，打开了。 Nice 拜托不要再有了，我不想再走迷宫了。存档真的很慢。アナの宅急便です。看第四局。哎，到了吧？到了。ついに。俺たちは新天地に着いたぞ。はいはいはい、もう少しで死ぬところだった。そう言うなって。でもどこをどう通ったかなんて覚えてないから、引き返そうにも引き返せないぜ。よし、止めた。あ、止まれ、すぐに動くな。なんだよ。またワインを自由に話したら、私はケモシに退化しちゃうじゃん。私が力を発揮するから、ワインはあっちに行ってろ。動かないのか、あっちに行くのか、一体どっちなんだよ。いいから上げ足取るんじゃねえ。どけどけ、あっち行け。キラキラキララ。ヒーローヒーローヒーロラ。元気、感動、個性的、おしゃれ、一緒マート、ナイスボディ、見よう。大ダンボ。
仕掛けが見えたぞ。おおおお、超恥ずかしい技だが、なんかすごいぞ。私の偵察によると、このエリアの四隅には感圧板が一つずつあって、そのそばの壁には気になる丸い石板が見える。それにこの下には妙な石造りの壁画が描かれていて、その壁にも四つの丸い石板がある。四つ。ふっ、もしかしてこういうこと？うん、どう考えてもその可能性しかないよな。もしこのまま続けて深入りしたら。うん、間違いない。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あ、何ブツブツ言って一人で笑ってんだ。このエリアの四隅には仕掛けのフロアがある。それを探し出して全部踏むんだ。そうすれば下の階の扉が開く。マジかよ。多分だけど。自信なくすの早すぎないか。わかったわかった。とにかくこういうことなんだ。先に進むには私の言った通りにするんだよ。張り切って行こう。おお、レッツゴー。あ、果たして暴走を引き止める役じゃなかったっけ。来不及啊。他说有四个开关，四个机关要踩，但是我不知道，可能有先后顺序的差别。我觉得，哎呦哎呦，我是靠腰靠腰，跟他聊。哎呦，我靠！我又要走地图了，我头好痛哦。这个过不去。别啊，哎呀，那啥小，可这样怎么过去啊？下面有东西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哎呦，有时候不能看到下面的那个地形，还是很讨厌。这可以踩吗？哦，上面打开了。OK。还有时间性的，所以厂房赶快过去。OK， 好。咚！看起来应该是没有顺序，只要依序把它解开就可以了，应该是这样。OK， 好，走吧。我先把敌人打掉比较好。OK。嘿。这秘密的日杯。拿了。好像有点高哎，这个。这个过不去。
刚左边那边还有个东西可以拿，可是我还没拿。我们先把敌人打一打，好看这个是哪一个 ？OK， 下面的。算了，那我们再去左边。OK， 好。吓我一跳。OK。好，这个开关应该在左上角吧？记得，应该在这里。对，这里没错。OK。现在，哼，小意思啊！啊，还有一个，啊！被偷袭。然后另外一个人。这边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刚才那个，所以在右上角吧。我真的讨厌这个金币一直给我乱跳乱跳了。哦，这个比较难一点。蛮喜欢是可以的。轻轻松松。好，开了。搞，哟。到底要上去吗？好，我们先走到底再说。会不会就走回去啊？哦，绕一圈了。哦、OK， 绕一圈而已。那我知道了。所以这个是一开始的地方啦，应该是吧？不好的预感，不会要重开一次吧？那我一定要删游戏。如果要回上个地图，你就要重新走，我会发疯。妈蛋，真的！我会气死啊！我妈蛋！好，这边快转。气死我了，快转！好，我再开一次，气死我了！我以后就不要再做这种蠢事了。
那我没得补血，完蛋了，那么打 boss 应该很累。我想回家之旅，月神殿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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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觉得应该还有一大段路要走吧。可以踩吗？可以踩呗。哟。哎呦！偷袭我！这边什么东西可以走啊？没有。嘿嘿嘿！那个喷雾要消失才能过。OK， 过过，趁机走。哎，有东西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这个卷轴。月神殿的秘密卷轴，在月神殿发出的卷轴。好，哎、欸，可、欸、以，我要这样去买吗？我现在没什么钱嘞、欸。哦呦呦呦！收集收集。算了算了，我不想拿了。路边应该没东西，哦，没东西。哎呦！哇，那个剑真的很讨厌。哎，他怎么爬下去？平台，大平，大平台，哎呦，这个，再一次，满满的。有哦，好多哦！后面迷宫也走了很久，结果打 boss 一样打三十秒而已。我这边地图还算好走啦，一直往下走的感觉而已。哇！等下死完再下去，剩下。哇，到了！嗯，有一个火没有点起来，一个火有点起来，应该不是重点。新月世祭堂，感觉快到了，休个息。嗨，又见面了。这月神殿的秘密卷轴，你们真是寻宝高手，好多都放在地上等人家去拿，却偏偏要把东西藏到奇怪的地方，这样探索起来才有意思啊！
这种事情就凑完才觉得有意思啊。反正都同样都是一趟路，多少少没关系的。哎，他说这次卷轴写什么好东西吗？有，我已经看完设计图，又是一把品质优良的新武器，新武器马浪卡姆开卖喽。不对吧？那有人看完设计图武器就开卖的？你是不是早就准备好东西在旁边了？哎，你怎么这么有想法？当然是看完设计图之后才用现有的材料制作出来的啊。有新武器能买就好了，想那么多干嘛？呵呵。アナの宅急便です。应该是没有钱买吧？哎呦喂，可蓄力两次。OK， 好买装备，蓄力两次啊、哦！我们先实验一下。哎，你看。哦哟，这救完一次就可以，然后再按一次。哎，等一下，要马上按哦。路面马上按，只会发一次而已。OK， 好，危险，应该打 BOSS 的吧？我最喜欢打 BOSS 了。OK。应该是有 BOSS 的、啊、感觉就是有哦。モモ、俺たちとんでもないところに来ちゃったみたいだな。うん、ここはまるで祭壇みたいだな。殿堂の彫刻なんかを見ると。前に長老が言ってた、古代の人々は月の神を信じていて、神を称える神殿をいくつも建てたって。もしかしてここはその一つ？でも、ここはなんか変な感じ。何が変なんだ？私たちはここまで来たけど、途中でいっぱい奇妙なものを何とか乗り越えてきたじゃん。でもここでは何も起きてないし。ワイーン、普通こういう時って何かが起きるもんじゃない？ここはマジで静かすぎるって。やばい、なんかやばいって。よ、可移動手段に方面。その、後ろ。なんだよ。ゆっくり動いて、こっちに来るんだ。なんだよ。来るんだ。絶対も聞こえないよ。後ろに巨大な怪物がいるんだよ。早くこっちに来い。怪物？やここは静かだって言ってたのは誰だよ。食べられろ、私食べられろ。ギャー、バカワインが中に入ろうなんて言うから。うるさいよ。よし行くぞ。来よ。这应该非常难打吧。这怎么跳上去啊？
我靠，喷毒液啊。这太容易了吧。好啦，这样也好啦，不用花太多时间打 boss。 死去，欸，他应该没死吧，应该只是回去而已。像他偷跑了一只吗？救了我一命，啊，可是我寿命少了好几年。没关系啊，同样这种经营不是长命百岁的吗？至少我把大蜘蛛给打跑了。你说什么？那不是还有机会再遇到？大概。臭玩意，你跟我把他打死的，啊？你有不想跟着那个情况，要我怎么把他打死啊？说起来，你也是合格的身手转人啊。刚才那一招真厉害，唰的一下就把蜘蛛丝给切断。天知道还能不能再出一次这种招？这肯定是女巫在阻止我们深入长角之身。我们赶快回家好不好？狂砍干他一下之后，我也觉得有点够了，走吧。等一下，怎样？你还记得大蜘蛛刚刚往那里跑了吗？这么说起来，从我们过来的那个方向跑到天花板上面，赶快跑上去哦。这样我们是要怎么折回去的，啊？不要问我这么复杂的问题，我不知道啊。早知道这样，刚刚也说什么要进来，我就不应该顺着你。最好是嘴巴说不要，身体还不是很老实。刚才那个机关门还是你主动讲解攻略法嘞，人家也是鬼迷心窍，不对，这一定是女巫的迷魂术了。所以一下派怪物过来咬人不给人家看，一下要派迷魂术，一下要迷魂术要人家主动深入，这女巫到底想怎么样？挑一个好不好？你不要挑人家语病啦。所以这样怎么办？硬着头皮走回去，还是先缓一下，反正前面还有路。再多探查一点东西之后，晚点再来折返。继续走，我们还是折回去好了。不要，我绝对不要现在折回去，至少不是现在。那就去往前走哦，不后悔，会后悔的啦。啊，继续往前走啊！哎呦呦呦！巨大蜘蛛秘密卷轴。这里吗？我们先看一下上面有什么东西。可以爬上去吗？不行。可以回去吗？好了，好好好，可以过。下面存档，我们要存档。好，应该又是新武器吧？可是我应该没有钱买了。好，我们先存档吧。那我们这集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喜欢频道，欢迎到评论区，欢迎到粉丝按赞，以最终的效果谢谢大家自己收看喽，谢谢，拜拜。